第一，我们在申请红鸟挑战营的时候，我们不会仅仅看他毕业的学校，啊，也不会仅仅看他的学习的 GPA 是不是能够达到，比如说top 5，是吧，或者 top 10，而是说我们还看你其他的能力。那其他的能力有多种办法证实你有这样的能力。第一个，我参加一个公认的、极具挑战性的一个国际国内大赛，然后我展现出了比如说机器人方面的能力，或者我参加一个极受行业尊敬的或者是看重的一种，比如说软件 hackathon 比赛，然后得到了非常好的这么一个成绩。那这些比赛的话，都是在一个特定的领域中间、特定的一个方向中间，能够展示你一种偏才的这样的一种证明吧。那凭着这个呢，你可以通过我们的筛选机制进入到红鸟挑战营，所以它也是一种申请审核制。然后它申请，然后我们用不同的滤镜来把这些偏才、奇才、异才选到我们红鸟挑战营。这个平台呢，是我们用来浓缩版的红鸟硕士班培养模式来进行的这么一个夏令营。我把你放到这里面进行10天的一个展示，对吧？这是一方面，我们来看，就是你除了在一个特定领域中是偏才以外，那你在其他地方能不能适合我们的培养方式？比如你是一个机器人的一个特别专才，但是你不能团队工作的话，其实也是不能够成为我们红鸟这个硕士班的这个比较理想的人才的，对不对？然后你进来以后，那我要看你能不能展现出这样的潜力。所以的话呢，是我们选他的一个过程，这是第一条。第二条，刚刚我讲，你奇才、异才、偏才，他有时候进来以后，他真的还不适于这种我们红鸟挑战营、红鸟班将来要提供的这种，比如说小组项目，是吧？培养模式，对吧？各自要联合，跟其他人做各种不同的这种交叉融合。他进来以后，他可能发现，哟，这种模式其实也不适合我呀。所以它是一个红鸟挑战营，你后来就变成了一个什么呢？就是变成了一个我校用了申请审核制中间来挑选具有偏才、异才，是吧？这样的一种人的一个平台的双选过程。